它机是直流电动机，外机是电动机接线图。好，来外机是电动机，第一个接线图。电动机它有电部有转部，电部是磁场，转部是电输。好，那这两个压在万向片上面的是什么？电刷。好，请问一下，磁场要不要给它电压？要，所以我左边是 N 极，右边是 S 极，磁场怎么跑？往右边跑，往左边跑。N 极往 S 极，往右边跑，电流往哪方向？往上往下，是往下，电流是往下，这边要怎样？往上。所以请问一下，我这个磁场，我可以用永久磁场，我也可以用电磁铁的方式。所以我现在采用的方式是用什么方式？电磁铁的方式。所以我要不要外加电压给它产生一个磁场出来？要。所以以这个来说，正在哪里？正在右边接过来，产生磁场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另外呢，这里面的电输绕组要不要供应电流给它？要不要加电流进去？这个电输绕组里面的电流要。所以请问这边电刷两端要不要也加电压进去？要。所以我可不可以这样子接起来？我能不能反过来接起来？所以这个电压的极性我会不会决定？可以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红色的绕组要不要外加电压？要。所以这个电压的目的是要产生什么？磁场。啊，所以这叫 VF， 流过的电流叫做什么 ？IF。那请问这个磁场跟我电动机另外一边的接线会不会互相影响呢？不会。好，那这个电压的极性，我可不可以把它相反？电压的极性可不可以相反？那电流是改变了，主磁铁的极性是也跟着怎么样改变了？所以 Y 的方向容不容易控制？容易。好，再来哦。电刷两端要不要接电压进去？要。好，所以电刷两端也要接电压进去。那这个电压我们就叫做 VT 外加电压。那这个电压加进来之后呢，就会让谁产生电流？知道我的电输导体产生电流。对。那这时候有导体，有外加电流，有磁场，会不会动起来呢？会。所以电动机的接线图跟电路图，简单讲就知道。好，那在我的电路图上面 ，VT 会不会产生一个电流？那我们称它叫做 IL， 负载电流。那流进去我的电输的电流就叫做什么电流 ？IA， 什么电流？电输电流。好，那这时候我能不能写公式了？把你看到公式都写给我。VT 等于 IARA 加 EV， 电刷两端产生的电压叫做什么？反电式加 EV。IL 等于 IA， 还有，这都不是我最重要的。还有 ，IF 等于什么 ？VF 除以 RF， 这个也不是我最重要的。我这一个 RF。电动机现在是电动机还是发电机？所以电动机要什么 ？P N 电动机要这个。好 ，T 等于什么？来公式，几分之几？2 分之 EV Y。IA 等于 AYIA， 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再加上我们的 PTN 的3公式，这原本都有的。
的公式有了。那这个式子里面，我一定要知道哪两个东西 ？K 常数嘛 ，Y 有没有 ？Y 受谁影响？为什么会有这个 Y？I 哪一个 ？IF。现在 IF 能不能算了？所以第三个是什么？所以 IA 不要拉出来，所以 IA 要再特别拉出来。IA 等于什么 ？VT 减 EB 除以 RA， 好，所以这才是电动机要的公式，可以吗？补充公式：第一 ，N 等于 EB 除以 KY 等于 VT 减掉 RA 除以 KY。第二，机械功率 PM 等于 EB 乘以 IA。第三 ，PM 等于 Omega T 等于2πF 乘以 T 等于2πN 除以60乘以 T。第四 ，IA 等于 VT 减 EB 除以 RA。好，再来第四个是曲线，几大曲线？两大曲线。好，来第四个曲线，曲线有两个，哪两个曲线？转速曲线，另外一个转距曲线。好，我们先讲转速曲线，什么跟什么的关系 ？N 跟 IL 的关系。N 在哪里？是转轴上面。我刚才的公式，我说少一个就是 N 的公式嘛。N 等于什么？这个公式看有没有想到 ？N 等于什么 ？EB 除以什么 ？KY 等于上面 EB 在那边 ，VT 减 IARA 再除以 KY， 可以吗？哦，你要看这图啊，要看这图，电路图。公式，我不是用公式看图，我光看图写公式。来，再来，第一个状况 ，IL 等于0的时候，发生什么事情 ？IA 多少？ 等于0。N 等于多少 ？VT 除以什么 ？KY。所以没有负载的时候，有没有外加电压？有没有磁场？会不会有速度？所以这个点 I 有几安培？0安培，无载还是满载？无载 no load。所以有没有一个速度？无载转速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这一点叫做无载转速。很像我们那个马达电通上去，它就开始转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第二个状况。是什么呢 ？IL 如何上去 ，IA 如何上去 ？IA 上去了之后，结果呢？压降是有增加了，哪里的压降 ？IARA 的压降是有上去了。那因为来再所以 V 不是 V 啊，所以怎么样 ？N 会如何？就减少了。那因为这个 IARA 很大很小。很小，所以 N 会不会降很多？不会，哦，所以 N 不会降很多。好，所以这一点就是 IN 是无载还是满载？满载。那我的负载增加，我负载增加，我的速度会如何？增加减少？减少，那会不会降很多？所以它这样子，曲线长这样，所以它具有什么呢？具有什么特性？电转速的特性。好，所以这一点的速度叫做什么速度 ？N 什么样的速度？满载转速。我说具有电压特性。对，第5个具有电压特性，那第6个再讲它应用。好，再来还没有完哦，这边还没有完哦。再来，有一个东西叫做什么呢 ？Speed rate。Speed 速度、速率调整率 ，speed rate，OK， 怎么写？无载的转速减满载的转速，再除以满载的转速，所以电动机有速率调整率，这个大一点小一点？
大的减小的嘛，就大于0。好，电动机有速度率、调整率，那发电机有什么？电压调整率。再来哦，第二个曲线，转距曲线 ，T 跟 IL，OK。好，那转距曲线 T 等于什么 ？K Y I A，Y 有没有改变 ？Y 没有改变，所以 T 跟谁成正比 ？T 跟 I A 成正比。那 I A 又等于什么 ？I A 又等于 I L， 所以当第一个 I L 等于0的时候，请问再来 I A 多少 I 等于？I A 等于0，所以 T 等于多少？0。所以我取消从哪边开始？从原点开始。0安培，所以 T 等于0。好，那我 I L 增加之后呢，我 T 有跟着怎么样？增加，所以负载增加，力量变大，这是很正常的 ，OK 吗？再来，它的特性，它具有什么特性？定转速。好，还有定转速，第一个特性出来了。第二个特性是什么？容不容易改变磁场的方向？容易改变Y的方向。好，那容易改变Y的方向，代表的就是我容不容易改变它的转向？容易，好，容易改转向。好，这是第二个特性。好，在第三个特性，还有第三个特性。第三个特性是什么呢？容不容易调整它的速度 ？N 等于什么 ？EV 除以什么 ？KY 的 VT 减掉 IARA 再除以 KY， 对不对？它能不能调 VT？ 改变电压的速度，能不能调整 Y？ 所以它容易调我的速度，所以容易控速。好，那因为有这几个特性，它会应用在哪里呢？华德、里欧纳德的控速机。